外媒报道，美国流行歌手泰勒·斯威夫特深信他和英国男星乔·阿尔文未来可能会步入婚姻的殿堂。28岁的梅梅和阿尔文相恋一年，渐入佳境，他对这段感情的未来充满希望。知情人说，泰勒将乔视为可以托付终身的一嫁之人。虽然现在他们都没提到这一步，泰勒和乔的关系建立在相互尊重与信任的基础上，堪称完美。他们彼此深深相爱，两人之间没有任何戏剧性问题。他们既是最好的朋友，也是挚爱的情侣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